3号生日嘅李佳，呢日终于度到期，搞大型生日音乐会同歌迷们庆祝。一班中星战友吴大强、罗启豪同佢嘅妈咪等都有嚟捧场。佳佳老师呢次准备咗大量歌曲，唱足2个钟回馈粉丝啊！哥哥和 Ramon 亦都同佳佳老师上台合唱。老师的外籍老公 Sunny 除了负责送上生日蛋糕之外，他亦准备了一份惊喜给太太。除了拍摄鬼马的短片之外，亦学唱太太在中星入面的名曲《上海滩》。虽然发音不正，但是佳佳老师听得不知几冧啊！其实他们两夫妻都好像心有灵犀，佳佳都特别安排一首歌多谢老公，献唱同老公同名的经典歌曲《Sunny》。他老公还立刻带领大家起舞，整个场即时活跃起来，为佳佳老师留下一个超级难忘的回忆。佳老师呢日亦分享咗个好消息，佢即将会出歌啊！今次咧都会系一首慢歌嚟嘅，但系呢个慢歌我相信到时候大家知道嗰个制作人之后咧，就会觉得话好特别嘅咧，呢件事就会好唔同。